灵气营养师，你感冒了？我上一拜就好了啦，但是喉咙还是觉得痒痒卡卡的。哦，那就只是残留的轻微发炎而已啦，就是喉咙的黏膜还没修复好，所以有一点敏感。那你有什么小 paper 可以告诉我吗？蜂胶有没有听过？我带你去看。天然的消炎抗菌剂，对着喉咙喷2下，超级有感。可是这我不敢吃哎。没关系，维他命 C 加锌，帮助黏膜修复，3天有感。可不可以来点我家里有的啊？好，鱼油加益生菌，抗发炎，增加免疫力，7天有效。那有没有那一种懒人专用一网打尽的呢？你真的很贪心哎！最新的研究小包子灵芝，3餐饭后舌下含一片，快速吸收有效。里面有添加草本配方，可以加强消炎润喉。还有记得多喝水，赶快回去试试看吧。生活小骇客，我不允许有人不知道。